我这铁骨铮铮的雄性黑熊精，竟在结冻的溪面上扭着腰肢跳着柔媚的舞，哪怕熊掌结了冰，也从未停过，足足跳了800年，终于凝出副娇软女儿身，冰面如镜，映出张乌发雪肤的绝色女儿脸。我一直修炼800年的钢铁直男黑熊精，不慎修炼成了个娘们，此刻正被当朝最冷峻的定远将军捏着下巴。说，谁教你徒手掰断长枪的？我眨眨眼，天生神力算理由吗？溪水如镜，映出一张完全陌生的脸，乌发如瀑，肤白胜雪，眼波流转勾人魂魄，身段更是玲珑有致，软得仿佛没骨头。我黑风，一只铁骨铮铮、顶天立地的雄性黑熊精，石化了。脑子里嗡嗡作响，我那威风凛凛、力拔山兮的雄壮雄躯呢？这软绵绵、轻飘飘的娘们壳子是怎么回事？往旁边一瞥，我的修炼宝典封面怎么画了个簪花仕女图？天哪！我竟然错拿邻居山鸡精电窝的魅惑众生诀当修仙宝典练了。仙？这算哪门子仙？这分明是走岔了路，修成了个娘们儿。这简直是800里黑风岭开天辟地头1号大笑话。我欲哭无泪，只觉得天旋地转，生无可恋。顶着这副祸水皮囊，我跌跌撞撞离开了深山。人世间比山林复杂100倍，饿肚子是常态，摘的野果都会被村妇骂狐妹子偷东西。一次我饿狠了，想扑兔子，却被这该死的绫罗绸缎绊倒，摔了个标准的狗啃泥，还被那畜生回头鄙夷了一眼，奇耻大辱，真是虎落平阳被兔欺。正当我蓬头垢面，饿得前胸贴后背时，一队盔明甲亮、煞气冲天的骑兵疾驰而过，为首一人，玄甲红袍，身姿挺拔如崖顶孤松，惊鸿一瞥间，我看清了他的侧脸，斜飞入鬓的剑眉下，是一双深邃如寒潭的眸子，鼻梁高挺，唇线薄而清晰，紧抿着，带着一种不容置疑的威严。我脑子嗡的一声，一片空白，只剩下一个念头在疯狂刷屏：这世间竟有如此好看的男人，比山里的公熊精魁梧多了，好看多了。我张着嘴，傻愣愣地站在路边，大概是过于显眼，那将军冷电般的目光扫了过来，在我脸上停留一瞬，随即勒住缰绳，身后铁骑瞬间齐刷刷停下，肃杀之气弥漫。他居高临下，声音低沉冷硬：女子为何在此？脑子还懵着，被他气势所摄，我脱口而出：声音细若声色。旁边副将立刻低声道：将军先帝可疑，恐是细作。将军抬手止住，深潭似的眼睛再次审视我，掠过一丝难以捕捉的情绪。片刻，他薄唇微起：带上他。就这样，我像破麻袋一样被拎上马背，带进了壁垒森严的将军府。府里规矩森严，管事嬷嬷板着一张棺材脸，来历不明，无依无靠，按惯例称作侍妾。侍妾听起来像某种依附关系，管他呢，能吃饱穿暖，不用风餐露宿被兔子鄙视就行。我立刻点头如捣蒜，露出傻笑：好啊好啊，有饭吃就行。嬷嬷被我噎得翻白眼，哼了一声默许。将军府很大，很空旷，也很冷清。据说将军名为顾征，常年征战在外，不近女色，府里连个通房丫头都没有。这对我而言简直是天大的好消息，没有勾心斗角，只有一个安静的窝让我适应这该死的女人身份。我乐得自在，整天除了吃就是睡，偶尔在府里溜达溜达，研究研究那些精巧却碍事的家具摆设。将军很忙，但每次回府，无论多晚，总会派人第一时间将温热的饭菜送来。他本人也总会过来坐坐，虽然时间不长，话也不多，烛火跳跃，他沉默坐我对面，目光幽深难测。今日饭菜弄得可很喜欢。声音低沉平缓，我秉承食不言习惯，每次都努力把脸埋进碗里，腮帮子塞得鼓鼓囊囊，含糊不清的应着：好吃，习惯。有一次我啃鸡腿啃得太投入，嘴角沾了一大块油渍而不自知，他忽然伸出手，带着薄茧的指腹极其自然地掠过我的唇角，将那点油渍轻轻开去，那动作快如闪电，带着一种不容置疑的亲昵。温热的触感一碰即离，却像一点火星落在我脸上，腾的一下烧了起来。我整个人僵住，叼着半根鸡骨头，目瞪口呆地看着他，他却神色如常，指尖在丝帕上擦了擦，语气平淡无波：慢点吃。我脑子里却炸开了锅，他碰我了，他为什么碰我？这算啥？侍妾的日常服务吗？不对啊，侍妾手册上没写这条啊。日子就在我单方面心惊肉跳中划过，但逐渐的我发现顾征看我的眼神变了，沉甸甸的带着温度。我有点慌，这剧本走向不太对啊，说好的只是混口饭吃呢。顾征的眼神怎么越来越黏糊了？他该不会是爱上这副皮囊了吧？这念头让我一个机灵，差点把刚喝下去的汤喷出来。1日黄昏，顾征回府，眉宇间尽是疲惫凝重。大管家低声汇报北境军情紧急，兵力吃紧。我竖着耳朵听，
心里属于黑熊精的躁动因子蠢蠢欲动。打仗，战场总比装鹌鹑强。等管家退下，我鼓起熊胆挪到他面前。将军，那个我能去打仗。为了增强说服力，我还用力挺了挺平坦的胸膛。空气凝固，顾铮敲击桌面的手指停在半空，眼神从微恶转为复杂难言，好像在听天方夜谭。他上下打量着我，半晌，发出一声极轻的嗤笑，带着无奈宠溺。你去打仗？他慢慢靠近我，修长的手指带着宝剪，捏住我下巴，迫使我抬头。告诉我，一个娇滴滴的弱女子，连马都未必骑稳，如何去打仗？谁给你的胆子？士可杀不可辱，熊可盾不可说弱。一股邪火噌的直冲天灵盖。什么装柔弱，什么掩饰身份，统统被抛到了九霄云外。属于黑熊精的暴脾气瞬间压倒了理智。我猛地扭头挣脱他手指，力道之大让他眼中掠过错愕，左右一扫，目光锁定兵器架上那杆精铁长枪。我两步冲过去，在顾铮和侍卫惊愕目光中抄起沉重长枪。弱女子，我冷笑，双手握枪中断，丹田妖力爆发，啪嚓一声脆响，顾铮瞳孔剧烈收缩，死死盯着断枪，又死死盯住我。惊愕、震撼、难以置信，种种情绪在他脸上飞快的交替冲撞。你刚才怎么做到的？一步跨前抓住我手腕，目光灼热如炬，充满着审视、探究与狂喜。我被他捏得龇牙咧嘴，眨巴眼睛装无辜。就那么掰的啊？天生力气大点，不行吗？天生神。他重复着，看看我的脸，再看看断枪，表情精彩纷呈，最终所有震惊化为一声带着狂喜的咆哮。好一个天生神！他松开手腕，重重拍我肩膀。天佑我大庸，军队缺的就是你这个人。走，跟我去书房。书房里，他指着北境地图，斩钉截铁。北敌主力在此集结，我军粮道被袭扰，急需精锐大突破。你随军做我的军人。将军，军律如山，女子不得入营。顾铮抬手打断，规矩是死的，此等神力埋没后斩是暴殄天物。他踱步到我面前，眉头紧锁，猛地拍桌。乔装。将军府成了易容工坊，老嬷嬷们用深色药膏遮盖我晃眼的白皙，用布条紧紧缠平胸前的起伏。最小号玄色亲卫劲装上身，头发高束塞进头盔。铜镜里，一个肤色微黑、略显单薄的少年出现。记住，从现在起，你叫莫石，是我的亲兵，少说话，低头跟紧我。若有人盘问，就说是我远房表侄，家中遭灾投奔，明白？明白，将军。他深深看我一眼。战场非儿戏，刀剑无眼，自己小心。北境风如刀，裹挟杀力，空气中弥漫铁锈、血腥和焦糊味。我骑在战马上，紧跟着顾铮，看着黑压压的北敌营盘，听着隐约战鼓号角，我那属于黑熊精的血液竟开始不受控制的沸腾着。第一次遭遇站在狭窄山谷打险，北敌尤其如狼群俯冲，箭如飞蝗，惨叫、马嘶、兵刃撞击声充斥山谷。结阵，稳住！长枪化银龙挑飞剑时，洞穿敌后。行云流水，狠辣果决。我身处阵中，看着同袍倒下，热血溅上冰冷甲片。一个敌兵挥舞弯刀，怪叫着朝我劈来。我猛夹马腹前冲，与他擦身而过时，抡起右拳，凝聚全身力气，狠狠砸向他腹甲的后背。砰！闷响如重锤雷破骨，敌兵如断线风筝砸飞数丈，撞上岩石滑落，眼见不活。这狂暴一幕落在顾铮眼中，他瞳孔猛缩，极度震惊。接下来的战斗，我彻底放开手脚，沉重陌刀轻若无物，舞动如黑色旋风，刀锋过处，肢体横飞，鲜血溅满脸颊，却令我更加亢奋。一个魁梧敌人百夫长挥舞狼牙棒砸翻数名佣兵，狞笑着冲向被缠住的顾铮。将军小心！我眼中寒光一闪，猛夹马腹冲出，放弃陌刀，直接从马背腾空跃起，如猛兽扑食扑向百夫长后背。找死！百夫长回身，狼牙棒恶风横扫，身在半空无处借力，眼看要被砸成肉泥。顾铮目眦欲裂。莫石！电光火石间，我身体不可思议的扭转，避开棒头，双手如铁钳死死抓住他持棒的手臂，腰腹发力借下坠之力，给我下来！一声暴喝，重达200余斤的铁甲大汉被我硬生生扯下马背，轰隆砸在地上。没等他挣扎，我脚狠狠踏在他咽喉，咔嚓，骨裂声清晰可闻，四周瞬间死寂。所有人难以置信地看着这凶残一幕。短暂死寂后，拥军爆发出震天欢呼：莫石，莫石，莫石！士气高涨，敌人攻势明显一致，眼中充满惊惧。顾铮砍翻最后一个敌人，策马冲到我身边，胸膛起伏，眼神震惊狂喜。好样的，跟紧我！他重重拍我肩膀，声音嘶哑赞许。那一战，我们以少胜多打通粮道，
墨石之名一夜传遍北境大营，徒手撕甲，力避敌酋，万军之中如入无人之境。顾征看我的眼神彻底变了，不再是看易碎瓷器，而是看一柄锋芒毕露、可并肩而立的绝世神兵。他让我时刻跟随左右，参与军役行动。沙盘推演会突然问我意见，深夜率帐批阅军报，会指着关隘考教我攻守之策。我的回答简单直接，带着野兽直觉。这里山陡，绕后爬上去，丢石头砸；水浅，晚上趟过去，摸营。有时让他眼中金光一闪，抚掌大笑。好，出其不意，墨石，你天生是打仗的料。有时让他哭笑不得，摇头。莽夫之勇不可取。然后耐心讲解兵书阵法，我竟能听懂理解，眼神越来越亮。一次激烈攻防战，我率死士顶着滚木雷石，第一个登上险峻关隘。当染血的雍字大旗被我亲手插上城楼最高处，迎着狂风展开时，战场爆发出海啸般的欢呼。顾征冲上城头，跳下马，大步走到我面前，夕阳金辉落在他脸上，也落在我血无尘土的脸上。他凝视着我，眼中翻涌着激赏、骄傲和滚烫的认同。他猛地伸手紧紧抓住我握旗的手臂。墨石，此战首功非你莫属。看着败退的敌兵，感受着手臂上灼热的力道，听着山呼海啸的墨石和将军，一种前所未有的滚烫情绪冲上心头。归属、价值，我黑风顶着女人皮囊，竟在铁血战场找到了位置，比山林称王爽快千倍万倍。战事焦灼，帝都800里加急送至。陛下口谕：北境大捷，龙心甚慰。特召定远将军顾征携麾下新锐功臣墨石即刻返京，附上员工宴犒赏。顾征眉头拧紧，手指关节泛白，他抬头看我，眼神忧虑。收拾行装，明日启程。记住，在帝都，在陛下面前谨言慎行，尤其注意身份。最后几字咬得极重。帝都繁华扑面而来，将军府别院气派，仆从如云。我被单独安置，老嬷嬷们再次出现紧急改造，伪装高枝洗去，露出7双赛雪的真容。长发挽成繁复发髻，簪上珠翠，束胸布条解开，换上精致抹胸广袖罗衫，层层轻纱包裹，乐得我浑身不自在。铜镜里杀伐决断的少年墨石消失，只剩一个倾国倾城却眼神茫然、动作僵硬的绝世佳人。夫人，嬷嬷板着脸，宴上切记眼观鼻，鼻观心，食不言，笑不露齿。陛下问话，需垂手细声应答。上元宫宴设在御花园琼华台，华灯万盏，亮如白昼。丝竹悠扬，龙涎香与食物香气弥漫。我穿着累赘衣裙，低头跟在顾征身后，无数目光聚焦。顾征高大身躯有意无意挡在我侧前方，散发冷冽气息。臣顾征携侍妾林氏叩见陛下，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爱卿平身，此番北境大捷，爱卿居功甚伟，还有少年英雄墨石，朕心甚慰。快起来，让朕看看。谢陛下。顾征起身，不着痕迹脱了下我胳膊肘，帮我站稳。我垂着眼帘，抬起头来。我下意识抬眼，玉座上年轻帝王身着明黄龙袍，俊美温润如玉，眉眼含笑，气度雍容华贵。他目光落在我脸上，笑意微顿，随即更加深邃，带着纯粹惊艳的欣赏和帝王掌控感。果然，顾卿好福气，此等绝色佳人，便是朕的6宫之中也难寻其二。琼华台气氛瞬间微妙，无数目光在皇帝、顾征和我之间逡巡。顾征垂在身侧的手瞬间紧握成拳，指节咯咯作响。陛下谬断，内子蒲柳之姿，当不得陛下如此生。内子，皇帝眉梢微挑，笑容不变，眼神转身。哦，顾卿何时成的亲？朕竟不知。朕只听闻，此女乃是顾卿府中侍妾。语气平和，字字如针。顾征脸色铁青，额角青筋跳动，他猛地抬头直视皇帝，眼神锐利，毫不退缩。回陛下，臣待他如妻如宝，名分之事，待北境彻底平定，臣自当禀明宗祠，3枚6品，风风光光迎婚。声音斩钉截铁，掷地有声。如妻如宝。皇帝轻轻重复，笑容淡了几分，目光落在我身上，带着更深的审视和兴趣。连是顾将军待你之心，日月可见。那你呢？你可愿一生追随于他，甘居妾室之位？温和的问题像无形利刃悬在我和顾征之间，所有目光聚焦。顾征也猛地侧头看我，眼神充满紧张和不易察觉的恐惧。我成了风暴中心，2个男人，一个温润美玉掌控天下，一个出鞘利剑锋芒毕露，无形的硝烟弥漫，压得人喘不过气。烦，太烦了！我只想扒了这碍事衣服啃肘子。目光无意识地扫过琼华台栏杆下方，青石地砖缝隙里，一对小蚂蚁正排长队搬运糕点碎屑，简单纯粹，为了食物生存，心无旁骛。一股属于野兽的直率猛地冲垮理智。在顾征燃烧的注视和皇帝饶有兴味的等待中，我猛地抬手指向那对蚂蚁，声音清脆响亮：“烦死了，你们俩别争了，
看到下面那堆蚂蚁没？你们俩现在立刻下去踩，谁踩死的蚂蚁多，我就跟谁走，公平合理，童叟无欺，死寂，绝对的死寂。所有人表情凝固。宫女酒壶将在半空，酒液滴落，老臣揪掉胡子，张着嘴，贵妇团扇掉了一地。皇帝温润笑容彻底崩裂，一脸空白，灵魂拷问。顾征身体猛晃，脸色铁青，转煞白，再转酱紫，看着我，眼神震惊荒谬，喉结滚动，说不出话。噗，不知谁先没忍住喷笑，瞬间引爆全场。噗嗤，哎呦，踩蚂蚁，压抑闷笑便哄堂大笑。贵妇花枝乱颤，老臣憋红脸。太监宫女肩膀耸动，琼华台沦为欢乐海洋。皇帝看着台下笑倒的群臣，看看身边脸色变幻要绝过去的顾征，再看看一脸茫然无辜的我，他摆手，声音带着未散笑意和无力感。罢了罢了，朕今日发了，宫宴散了吧。逃也似的匆匆离去，一场风波在满堂哄笑中落幕。宫宴后，日子表面平静，皇帝没了下文，顾征绝口不提，看我的眼神更复杂纵容，但他待我比北境更黏糊，不再压抑占有欲。清晨笨手笨脚梳头时，他会悄无声息地出现，接过御书为我挽发。书房处理军务到深夜，会命人送来田羹，把我按在软榻塞兵书，多读书少惹祸，甚至强硬干涉我穿着。收起广袖罗衫，换上展袖胡服劲装，侍妾就要有侍妾的样子，本王说穿什么就穿什么，这样方便。目光灼灼扫过我利落身姿，这种无孔不入的关照让我心慌，比面对敌人骑兵还难受。直到西域使团进京，宴席上葡萄美酒甜香诱人，趁顾征与人交谈，我偷偷蘸了他杯中酒液舔了一下，甜香，比野果好吃多了，异常收不住。等顾征回头，他的夜光杯已空，而我捧着自己空杯，脸颊酡红，眼神迷离傻笑。林氏，顾征声音紧绷，他太清楚我的酒量，一碗烧刀子能让我抱柱子唱山歌。我抬头咧嘴傻笑，哥，将军，这糖水好喝，再来点。舌头打结，顾征脸色一沉，夺过空杯，胡闹，迅速扫视四周，起身半扶半抱将我强行带离喧嚣宴席。夜风微凉，我软绵绵挂在他身上嘟囔，糖水好喝，还要。将军，你晃什么晃？酒精烧断神经，后背尾椎处又痒又胀，我本能的扭动身体，反手抓挠。别乱动。顾征低喝想按住我的手，晚了。撕拉，轻微布料撕裂声响起，一股挣脱束缚的畅快感窜上尾椎骨，一条毛茸茸、圆滚滚、蓬松乌黑的熊尾巴从我背后撑破的宫装下摆处突地弹了出来，还惬意的左右摇摆两下。时间再次凝固，顾征脚步猛地钉在原地，搂我的手臂僵硬如铁。他缓缓低头，目光死死盯在我身后那条愉快摇摆的与绝世容颜形成恐怖反差的熊尾巴上。空气死寂，只有我的尾巴无知觉的小幅度晃悠。完了，彻底露馅了！巨大的恐惧攫住心脏，我四肢冰凉。顾征目光从尾巴移到我惨白惊恐的脸，他脸上的冰封迅速消融褪去，那震惊错愕的底色上，竟奇异的染了一丝红晕，甚至还有一丝难以言喻的笑意。他没有像我想象中那样惊骇后退，也没有厉声质问，相反，他搂着我的手臂，非但没有松开，反而收得更紧了些，仿佛要将我揉进他的身体里。然后，这位名震天下的大将军做了一件让我永生难忘的事。他极其自然的俯身，一只温热有力的大手，精准的、不容抗拒的一把抓住了我那兀自摇摆的毛茸茸熊尾巴。我浑身一颤，尾巴上的毛瞬间炸开，他却没有丝毫停顿嫌弃，用极其熟练甚至带安抚的手法，轻轻将不听话的尾巴顺着破裂衣料缝隙，稳稳妥帖地塞回裙底。做完这一切，他直起身，脸离我很近，睫毛根根分明，深邃眼眸映着我惊恐失措的倒影，眼底深处却涌动着滚烫的温柔和促狭笑意。他低头，温热带着酒气的呼吸拂过耳廓。夫人，你这尾巴摸着倒是软乎。他低笑起来，胸腔震动传递到我身上。不过以后还是藏好了，这模样再配上这尾巴，要是让御膳房瞧见，怕不是要以为新进了灌顶顶香甜的蜂蜜，忍不住想把你整个抱走藏起来。一股滚烫的热流瞬间从脚底板直冲天灵盖，羞耻、震惊、茫然，还有一丝丝诡异的甜，各种情绪在我脑子里炸开了烟花。我脸上的血色唰的一下褪尽，随即又腾的一下红了个透。他知道了，他不仅知道我是雄精，他还摸了我的尾巴。我僵硬如木偶，脑子里只剩他那句低沉含笑的话语和指尖残留尾巴根上令人头皮发麻的温热触感。马车辘辘前行，我蜷缩在角落中，不敢看顾征，那条惹祸的尾巴此刻被我死死地夹在腿间，一动不敢动，生怕他再自作主张地跑出来。你是黑熊精？嗯。修炼多久了？
800多年吧。难怪那晚宫宴，你指着蚂蚁说谁踩死多就跟谁走，是因为你当时其实只想看蚂蚁搬家，嫌我们吵到你看了，对吧？他怎么知道的？还有，在北境军营，半夜总有人发现伙房新送来的几大罐蜂蜜莫名其妙少了大半罐，每次案发现场附近总能找到几根特别油亮乌黑的熊毛。又一道惊雷劈下，我的脸瞬间红得滴血。天啊，他连这个都知道，我还以为我偷吃的神不知鬼不觉。看着我涨红脸、手足无措的模样，顾铮低低笑起来，他伸出手，带着薄茧的指腹轻轻拂过我滚烫的脸颊。他的声音低沉而温柔，带着一种近乎宠溺的纵容。力气大的像头熊，贪吃蜂蜜像头熊，脑子有时候也直得像头熊。他顿了顿，目光灼灼地看着我，那眼神专注而认真，仿佛在凝视世间唯一的珍宝。不过，无论你是林氏，是墨石，还是一头贪嘴的雄精，你都是我顾铮的人。以前是，现在是，以后生生世世都是，懂了吗？那低沉坚定的宣告如炽热烙铁，烫进了我的心底最深处。所有的羞耻、惊慌、茫然，都在这一刻被一种巨大的、从未有过的暖流冲刷得干干净净。我怔怔看着他眼中我的倒影，看着他脸上不容置疑的认真和温柔，一股酸涩滚烫情绪冲上鼻尖，我眼眶发热，泪水不自然地流了下来，用力点头，懂了。顾铮叹了口气，带着无奈的笑意，轻轻开去我的眼泪。他重新将我搂进怀里，下巴抵着我的发顶，声音闷闷地从胸腔传来，带着前所未有的安心感。以后想偷蜂蜜，告诉我，管够，别再自己去，弄得到处都是，还得我帮你收拾。我靠在他坚实温暖的胸膛上，听着他沉稳有力的心跳，那条惹祸的尾巴在裙底悄悄卷了卷，缠住了他的手腕。这一次，他没有再带来恐慌，只有一种被全然接纳的暖烘烘的踏实感。原来，做一只被将军圈养的雄精，感觉还不赖。西域美酒带来的风波似乎并未引起太多后续波澜，皇帝那边出奇的安静，仿佛那晚宫宴上关于蚂蚁和尾巴的闹剧从未发生过。倒是没过多久，宫里传出消息，西域使团进献的几位绝色舞姬深得圣心，被陛下纳入后宫，宠爱非常。顾铮听到这消息时，只是嗤笑一声，随手将密报丢进火盆，然后转过头，一把将我捞进怀里，捏着我的下巴，语气霸道又带着点酸溜溜的警告：“听见没？以后离宫里那些乱七八糟的宴会远点。想喝酒，府里有的是。再敢在外面喝得露尾巴。”他凑近我耳边，压低声音，带着危险的气息：“我就把你偷藏的最后一罐槐花蜜也充公。”我立刻缩了缩脖子，尾巴根隐隐发凉，忙不迭的点头保证：“不喝了，绝对不喝了。”心里却默默腹诽：充公？那罐蜜明明是我昨晚刚挖坑埋在后院老槐树下的，他怎么会知道？深秋，边关再次告急，收拾行装，随我出征。这一次，我不再是墨石，也不再是侍妾林氏，我光明正大穿上了量身定制的银亮女士软甲，长发高束马尾，只用银簪固定，腰间悬着她亲自挑选的分量称手的玄铁陌刀。镜中的女子，眉宇间褪去了曾经的茫然与笨拙，取而代之的是一种融合了力量与柔韧的飒爽英气。顾铮走到我身后，铜镜里映出他高大的身影和我略显单薄却挺直的脊背。他没有说话，只是伸出手，将一枚小小的刻着顾字的玄铁令牌系在我的腰带上。这是调遣我亲卫营的令牌。他低沉的声音在耳边响起，带着不容置疑的托付。战场上，我若顾不到你，凭此令，亲卫营上下任你差遣。我低头看着那枚还带着他掌心温度的令牌，又抬头看向镜中他深邃的眼眸，一种沉甸甸的责任感和被全然信任的暖流交织着涌上心头。我用力点了点头，握住腰间冰冷的刀柄，声音坚定：“将军放心。”凛冽的寒风卷着雪沫，再次刮过北境荒凉的山峦，战鼓隆隆，号角呜咽，厮杀声震天动地。林将军，右翼突骑被围。我抬眼望去，只见右翼一支轻骑被数倍于己的敌人重甲不足死死咬住，陷入苦战，眼看就要被吞噬。亲卫营，随我来！我厉喝一声，声音穿透震天的喊杀，腰间令牌在风雪中闪烁，身后数百玄甲亲卫如黑色洪流，轰然应诺。诺！我冲在最前，陌刀划破空气，发出尖锐的厉啸，刀锋所向，厚重的敌人盾阵如同朽木般被劈开。杀！身后的亲卫营爆发出震天的怒吼，紧随我撕开的缺口，狠狠捅进了敌人的包围圈。被困的拥军骑兵压力骤减，士气大振，里应外合，瞬间将包围圈冲得七零八落。林将军威武！不知是谁先喊了出来，瞬间点燃了整个右翼的士气。远处中军高坡之上，顾铮立于帅旗之下，目光穿透纷飞的战雪，始终牢牢锁定着那道在敌阵中左冲右突、所向披靡的银色身影。
看着他以绝对的力量和精准的判断力一次次撕裂敌阵，看着他率领亲卫营如臂使指，看着他浴血奋战却毫无惧色。他紧握剑柄的手慢慢松开，紧绷的嘴角缓缓地向上弯起一个微小却无比骄傲的弧度。这一战，拥军大获全胜，敌人主力被彻底击溃，残部远遁漠北，至少10年无力再犯。而林将军的名号，伴随着他战场上的无双勇力和那身标志性的银甲，彻底响彻北境，甚至传回了帝都。班师回朝，盛大的凯旋仪式，巍峨的帝都城门缓缓打开，百姓夹道欢呼，鲜花如雨。我骑着战马，银甲在阳光下熠熠生辉，走在顾征稍后的位置，享受着山呼海啸般的欢呼和崇拜。这种感觉比当年称霸山陵时还要畅快淋漓。然而，更大的荣耀还在后面。金銮殿上，庄严肃穆，龙椅上的皇帝陛下，一身明黄龙袍，面容温润依旧，看向我的目光却带着前所未有的郑重和激赏。因远将军顾征运筹帷幄，决胜千里，功勋卓著，封晋国公，世袭罔替，经过将军临世。皇帝的目光落在我身上，声音洪亮，传遍大殿。临危博举，勇冠三军，以北京力挽狂澜，屡建奇功，扬我国威，壮我军魂，这封为镇北将军，自御府，统辖北境3军。镇北将军统辖北境3军，饶是我神经粗壮如熊，也被这巨大的封赏砸得有点晕。朝堂之上，更是响起一片压抑不住的抽泣声。女子卫将，你是开国以来头一遭，如今更是封疆大吏，手握重兵。皇帝抬手压下殿中的骚动，目光扫过下方并肩而立的我和顾征，脸上露出一抹意味深长的笑容。朕闻林将军与晋国公情深义重，生死相损，沙场并肩，乃天作之合？今日朕便再添一喜，一臣佳偶，赐婚晋国公顾征，镇北将军临时，则良辰吉日完婚，愿尔等夫妻同心，共守河山，白首不离。赐婚，整个金銮殿瞬间鸦雀无声，随即爆发出更大的难以抑制的哗然。无数道目光，震惊、羡慕、嫉妒、探究，如同利箭般射向我和顾征。我彻底懵了，下意识地侧头看向身边的男人。顾征似乎也愣了一下，但他反应极快，几乎在皇帝话音落下的瞬间，便撩袍跪地。臣顾征叩谢陛下隆恩，此生定不负陛下所托，亦不负无妻临世。随即，他侧过头，深邃的眼眸含笑望向我，里面清晰地映着我呆愣的模样。他极其自然地伸出手，在宽大袍袖的遮掩下，轻轻地却无比坚定地握住了我因紧张而微微汗湿的手。温热的触感从掌心传来，带着一种令人心安的力量。我看着他眼中那份毫不掩饰的滚烫的情意，感受着他掌心传来的温度。再看看玉座上含笑点头的皇帝，还有满殿神色各异的文武百官，一股难以言喻的巨大的喜悦猛地冲散了所有的懵懂和不安。我深吸一口气，学着顾征的样子，郑重地跪拜下去，声音清亮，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颤抖，却无比清晰地响彻大殿。臣临世，叩谢陛下隆恩。晋国公与镇北将军的大婚，盛况空前，足以载入帝都史册。2座宣赫府邸张灯结彩，红绸铺满了整条朱雀大街。圣上亲临主婚，王公贵族、文武百官云集。流水宴席从府内一直摆到了府外长街，热闹了整整3天3夜。洞房花烛夜，喧嚣终于散去，龙凤喜烛高燃，跳动的火焰将满室映照得温暖而朦胧。空气里弥漫着浓郁的合卺酒香和甜腻的喜果气息。我顶着沉重的凤冠霞帔，端坐在铺着大红鸳鸯锦被的床上，只觉得脖子快要被压断了，浑身僵硬的像块石头。脚步声由远及近，沉稳有力。门被推开，带着一身淡淡酒气的顾征走了进来。他挥手屏退了势力的喜娘丫鬟，偌大的新房只剩下我们2人。他走到我面前，高大的身影投下一片阴影，我能感觉到他灼热的目光落在我身上，带着审视，带着笑意，更带着一种毫不掩饰的滚烫的侵略性。他伸出手，动作却异常轻柔，小心翼翼地替我摘下了那顶几乎要把我脖子压折的华丽凤冠。沉重的负担骤然消失，我忍不住长长舒了口气，下意识地活动了一下酸痛的脖颈。累坏了。我老实的点点头，刚想抱怨这身行头简直比打仗还累，他却已俯下身，温热的指尖挑起了我的下巴，迫使我抬起头，迎上他深邃如星海的眼眸。烛光在他眼中跳跃，那里面翻涌着浓得化不开的情愫，几乎要将我溺毙其中。他的目光细细描摹着我的眉眼，从光洁的额头到挺翘的鼻尖，最后停留在我的唇上，带着一种令人心悸的专注和渴望。夫人，他低唤，声音沙哑的不像话，带着酒气和一种蛊惑人心的魔力。温热的呼吸拂过我的脸颊，距离近的能看清他根根分明的睫毛。我的心跳骤然失序，脸颊不受控制的开始发烫，一直烧到了耳根。属于野兽的直觉在疯狂叫嚣着危险，可身体却像被定住了一般，动弹不得。
只能眼睁睁看着他俊美的脸庞越靠越近。就在他的唇即将落下的瞬间，一个极其不合时宜却清晰无比的生理反应冲垮了所有旖旎的气氛。咕噜噜噜，一阵悠长而响亮的复鸣声从我空荡荡的胃里极其雄壮地爆发了出来，声音之大，在寂静的新房里显得格外突兀。顾铮的动作猛地僵在半空，时间仿佛凝固了，我脸上的血色瞬间褪尽，又疼的一下红到了脖子根，尴尬的恨不得立刻用爪子在地上刨个洞钻进去。完了，太丢熊了！洞房花烛夜，被夫君的美色诱惑到肚子叫，这简直是我800多年熊生中最社死的时刻，没有之一。短暂的死寂后，头顶传来顾铮压抑不住的闷闷的低笑声，那笑声越来越大，最后变成了毫不掩饰的爽朗大笑。他笑得胸膛剧烈震动，连带着被他半圈在怀里的我也跟着一起抖。哈哈哈，我的傻熊夫人！他一边笑一边伸手，极其自然地揉了揉我的发顶，动作亲昵又带着无尽的宠溺。看来是为夫疏忽了，只顾着洞房花烛，忘了喂饱我家这只胃口顶好的镇北大将军。他松开我，转身走到桌边，那张摆满了象征吉祥如意的红枣、花生、桂圆、莲子的喜桌上，还放着一个精致的食盒。他打开食盒，一股浓郁的甜腻诱人的香气瞬间弥漫开来，是蜂蜜，而且是上好的凝如脂玉的槐花蜜，盛在一个晶莹剔透的水晶盏里，旁边还配着几块松软的栗子糕。我的眼睛瞬间亮了，什么尴尬，什么害羞，全都被这诱人的甜香抛到了九霄云外，肚子里的馋虫叫嚣得更加厉害。顾铮端着水晶盏走回来，在我身边坐下，他用小银勺舀起一勺金黄的颤巍巍的蜂蜜，递到我唇边，眼中笑意盈盈，带着一丝狡黠的诱惑。来，夫人，张嘴，吃饱了才有力气。那低沉的带着磁性的嗓音混合着蜂蜜醉人的甜香，我哪里还顾得上什么矜持，立刻张嘴含住了那勺蜂蜜。甜，纯粹的极致的甘甜在舌尖炸开，带着槐花特有的清香，瞬间抚平了所有的饥饿和不安。我满足地眯起了眼睛，顾铮看着我艳足的模样，低低地笑了起来。他放下水晶盏，指尖轻轻开去我唇边沾染的一点蜜渍，那温热的触感比蜂蜜还要滚烫。甜吗？他问，声音低沉的如同耳语。我用力点头，眼神亮晶晶的。甜。他眸色瞬间转身，如同最幽深的漩涡。他俯下身，温热的唇取代了他的指尖，轻柔的却带着不容置疑的强势，印上了我还沾着蜜糖的唇瓣。那他含混的低语消失在香贴的唇齿间，带着蜂蜜的甜香和他身上独有的清冽气息。让为夫也尝尝。红烛摇曳，帐幔低垂，龙凤呈祥的锦被上，那身繁复的霞帔和沉重的发饰被一件件剥落。我笨拙地回应着他炽热而缠绵的吻，属于野兽的直觉在陌生的情潮中沉浮，却被他温柔而强势地引领着，跌入一片从未体验过的令人眩晕的温暖海洋。汗水交织，气息相融，在意识彻底沉沦的最后一刻，我似乎感觉到那条早已被我遗忘在裙底的毛茸茸的尾巴再次不受控制的悄悄地从背角探了出来，欢快地依恋地卷住了他结实的小腿。头顶传来一声低哑的闷笑，带着无尽的纵容和宠溺。一只温热的大手精准地探入背中，没有将它塞回去，反而极其自然地带着安抚意味地轻轻握住了那节不安分的毛团。乖。他含混的吻落在我的耳垂，带着灼人的气息和满足的窥探。睡吧，我的熊将军。窗外月色如水，静静地流淌过晋国公府高耸的飞檐，府内红烛燃尽，只余下满是静谧的温柔。